妈妈原本已经受到控制的病情再次恶化，又慢慢回到医院继续对抗病魔。Derek 必须为了妈妈专注把球打好。独行侠本季最后一场主场赛事后 ，Derek Lively 和大家宣布他的妈妈离开了。但我知道现在我的身边多了一位天使。一支冠军队伍需要有什么样的角色呢？能够在关键时刻一夫当关的球队王牌，拥有丰富季后赛经验的沙场老将，可以稳定发挥甚至打出骑兵表现的优质绿叶，以及带来活力和冲劲的年轻球员。而今年的独行侠就有这么一位出生之犊，是球队重返冠军赛不可或缺的重要角色。Yervon Skirgetui， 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达拉斯独行侠中锋，绰号 D-Life 的 Derek Lively II。尽管今年只是他的菜鸟球技，但 Lively 在季后赛可以说是存在感满满。不但与 Doncic 不断上演空抛暴扣的精彩画面，防守端更堪称独行侠的守护神。场下总是乐观亲切的 Lively， 一季的时间已经成为达拉斯球迷最爱的球员之一。然而，在他场上出色表现以及灿烂笑容的背后，有着一段美丽感动的故事。这一切都是因为他的妈妈 Cassie。Derek Lively II， 2004年2月12出生于费城。爸爸 Derek 是一名厨师，他的个性非常活泼，总是想办法逗儿子开心。当万圣节小 Derek 只拿到少少的糖果时，爸爸就马上跑去买了好多零食给儿子。然而他并不完全是一名好爸爸，因为他有着海洛因和古柯碱的毒瘾。尽管他努力尝试戒毒，但这件事真的不容易。在小 Derek 七岁那年的一个早晨，他发现爸爸倒在地毯上一动也不动，家里赶紧叫了救护车，但最终还是送医不治，而原因是爸爸在前一晚用药过量。回想起童年这段回忆， Derek 说道，我永远无法忘记那天，但我想爸爸已经尽力在我人生中多待一点了吧。这样的遭遇让 Derek 从小由妈妈 Cathy 抚养长大，母子俩有着非常深厚的情感。而庆幸的是，妈妈有着稳定的工作，可以一肩扛起这个家，同时担任妈妈和爸爸的角色。Cathy 和篮球有着非常深的渊源，她在费城七六人球团担任销售经理，之后更前往 Penn State 女子篮球队当行销总监。而她大学时期正是为这支队伍效力了四年，不但带队打入 NCAA 甜蜜16强， Cathy 还保有在比赛中连续命中10球的队史纪录。妈妈将这份人生的热爱介绍给儿子，小 Derek 也渐渐爱上了篮球，而 Cassie 则成为他最棒的教练。他常常对儿子说的一句话是 You either sink or swim， 上了场就各凭本事，成败全看自己，提醒 Derek 唯有踏实苦练才能在日后发光发热。而 Derek 也遗传了妈妈的身高，在同年龄的孩子中总是最高的那位，球场上也理所当然的担任中锋，就像193公分的 Cassie 当年也是打中锋位置。妈妈总会传授 Derek 一些篮球心法，像是重点不是得几分，你应该要想办法填满数据栏，去送出两个火锅，抓下八个篮板，传出四次助攻，然后我们再来尝试拿个十分看看，要记得上了场就要以帮助团队为优先。母子无论在球场上或场下关系都非常紧密，然而就在爸爸过世的两年后，另一件悲剧却又降临在这个家庭， Cassie 被诊断出了癌症。勇敢的妈妈面对晴天霹雳的消息，马上就展开积极抗癌的旅程。尽管身心灵都非常疲惫，她总是在孩子面前展现坚强的一面。由于常常得往返于医院之间， Derek 小小年纪就学会放学自己回家，并在路上帮妈妈采买食物或拿药，母子俩就这样扶持彼此一步一步前进。Derek 高中就读 West Town， 如今的他已经是一名才华洋溢的年轻球员，带队赢得宾州私校联盟冠军，场均14分14篮板 4.5 火锅的惊人数据，让他入选麦当劳明星赛，并获得宾州篮球先生的奖项。Derek 在球探报告上身价水涨船高， ESPN 更将他排为全美第一的球员，因此他获得了许多篮球名校邀约，最终选择穿上蓝魔鬼球衣前往杜克大学。在大学前的暑假，人已经在 Duke 的 Derek 接到了一通电话，妈妈告诉他自己的癌症终于得到控制，现在他想要好好享受人生。接收到好消息的 Derek 非常开心，他也把这天的日期2022年7月9号刺在自己腿上。对 Derek 来说，妈妈能够健康是最重要的。
尽管受伤势影响 ，Derek 上场时间有限，但在 Duke 这一年 ，Lively 展现出如同他名字的球风，充满活力。Lively， 尤其他的护框能力非常出色，在 NCAA 首轮面对 Oral Roberts 大学时，缴出单场12篮板以及 Duke 新秀纪录的6火锅。大学一年级场均 5.2 分、5.4 篮板、2.4 火锅的成绩 ，Derek 入选 ACC 年度新秀和防守队伍，随后也决定投入 NBA 选秀，朝自己的梦想更迈进一步。Derek 曾经列出三项他想要达成的事情：第一，帮爸爸建一座坟墓；第二，帮妈妈实现他想要的一切；第三，展开一次购物旅程。而他透过肖像权的收益已经达成了第一项，如果能进入 NBA， 他将能带给妈妈更好的照顾。在2023年的 NBA 选秀大会上，奥克拉荷马雷霆以首轮第12顺位选中 Derek Lively II。在他的名字被念出来的那刻，他和身旁的妈妈拥抱，而 Cassie 眼中满是骄傲。转播员在介绍中提到 Cassie 就是 Derek 的超级英雄，这一年刚好也是妈妈抗癌10周年，如今能够见证儿子打进 NBA， 这一路走来真的非常不容易。Bobby Marks 则分享选秀前一对一访谈 Lively 时， Lively 的故事让他一度情绪失控，必须离开房间缓一缓。这种事在他的10年生涯中只发生过两次，另一次是在 Jimmy Butler 的访谈。因此今天能看到 Lively 中选是意义非凡的一刻。而在选秀会的访谈中， Derek Lively 当然也带上了他的超级英雄。Derek, what you just said to me before the cameras got here? I'm a pro. It's crazy. I'm just so happy to be here.It's a dream just getting started. I'm so excited. Now, how are you feeling as you watch your son realize his dream? I'm so emotional. I don't know what I should do right now. I'm so proud of everything that he's been through. And to persevere through everything and work hard, I'm honored to be his mother and just so proud of everything that he's been through. It's amazing.虽然是被奥克拉荷马雷霆选中，但达拉斯独行侠早就锁定这位潜力常人，在选秀当日就把 Lively 换了过来，而这个交易也将在日后发挥重大的影响。Lively 在 NBA 的初登板就对上万众瞩目的新秀中锋 Victor Wembanyama， 面对状元 Lively 没有怯场，这一战拿下16分10篮板的好成绩取胜，也让网友留言想起当年的夺冠功臣 Tyson Chandler， Lively 不知道有没有机会成为下一个独行侠的守护神。其实独行侠也真的有请 Chandler 来指导 Lively， Lively 对这位冠军中锋非常敬重，也努力学习。而 Chandler 则表示，这位小老弟已经比他新秀时更强，并且态度非常积极，前途很看好。而说到本季另一位话题中锋，那就是和斑马争夺新人王的雷霆 Chet Holmgren。Lively 与他的对阵同样缴出好表现，拿下20分以及生涯新高16篮板7火锅，抗衡 Chet 的11分11篮板4火锅。尽管最后没能拿下胜利，但这些年轻中锋的对决已经让人们开始期待未来。对 Lively 来说，能够站上最高殿堂打他最爱的篮球，同时也把妈妈接来一起同住，近距离的继续照顾彼此，这段日子很美好，很梦幻。只是这样的幸福时光出现了变化，妈妈原本已经受到控制的病情再次恶化，并且这次状况急转直下。尽管有独行侠球团的协助，但 Cassie 还是从每次主场比赛都到场加油，又慢慢回到医院继续对抗病魔。在病床上虚弱的妈妈面对 Derek， 做出了耸肩的动作，还说了一句我没事的，就如同他这一路走来都不想让人担心一样，这让 Derek 心领神会。当妈妈在努力对抗病魔时，他希望儿子继续战斗， Derek 必须为了妈妈专注把球打好。而在2024年4月12，也是独行侠本季最后一场主场赛事后， Derek Lively 在 Instagram 上发布贴文，和大家宣布他的妈妈离开了。我感到心碎，必须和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人道别，我最好的朋友，我的超级英雄，我最强的啦啦队，我的妈妈 Cassie Drysdale。 这世界上没有人比你更爱我，看着她面对困境，11年来努力对抗癌症，她总是展现出坚强和不屈不挠的一面，如今在家人、朋友以及队友们的陪伴下，她的战斗已经结束了。我真的无法想象他将缺席我的人生，但我知道现在我的身边多了一位天使，他会永远为我加油，或是在我胡说八道时吼我。我的妈妈有着美丽的灵魂，被生命中每一位相遇的人以及每一支我加入过的球队爱着，从 West Town 到 Duke 再到独行侠都是这样的。
我想要谢谢 UT Southwestern 医院的医生和护士们，以及独行侠球团持续的支持，让我得以和妈妈共度最后的珍贵时光。我永远爱你，永远想你，想让你知道我会没事的，放心翱翔吧，干你的癌症。在这篇贴文下也能看到许多球员前来哀悼，像是 Doncic 留下了爱心和祈祷符号，而独行侠则表示 Cathy 永远会是我们家庭的一份子。更有一位叫做 Robert 的球迷分享了一段回忆，我在 NBA 夏季联赛巧遇了 Derek， 当我儿子跟他询问合照机会时， Derek 给出了所有名人之中我见过最真诚的互动，他没有义务这么做的，但他对我儿子就像是已经认识了多年的朋友，而我知道这是你妈妈教你的。从那天起，我们父子俩也成为了你的粉丝。很遗憾听到这样的消息，你一定以你妈妈为荣，希望你一切安好。在 Lively 的左前臂有着关于爸爸的刺青，那是他的生日以及忌日。现在 Lively 加上了妈妈的，而他也在右前臂纹上了母子俩最喜欢的一句话。Life isn't measured by the breaths we take, by the moments that take our breaths away. 人生不是用长度来衡量的，而是那些令人赞叹的时刻。Lively 也分享，每当我弯下腰，手放在膝盖上时，就会看见腿上的刺青。那个妈妈癌症得到控制的日期，她提醒我要抬头挺胸，因为妈妈经历的痛苦比我还要多更多，我会非常想念她的。带着妈妈的精神继续奋斗， Lively 菜鸟球季就有机会挑战季后赛，首轮对上洛杉矶快艇4-2过关，第二轮对上的则是选秀会上把 Lively 交易走的雷霆。在系列赛第三战，雷霆对他祭出骇客战术，毕竟 Lively 例行赛发球只有惨淡的50%，但在5月12母亲节这天， Lively 说，我知道我妈会照我，她正看着我，告诉我投进那些该死的罚球，所以我必须挺身而出，而他也超水准的罚12中8，帮助球队以4分差拿下胜利。随后在第五战和第六战， Lively 都拿出双十成绩，尤其最后一战12分15篮板更创下 NBA 最年轻纪录，球队险胜一分也更显得 Lively 加26的正负值非常重要，他在季后赛的总正负值也来到加87，创下 NBA 史上新秀第二高的纪录。而独行侠击败雷霆4-2晋级， Doncic 也在赛后给了 Lively 肯定，没有他的话我们赢不了这个系列赛，身为一个菜鸟他没有畏惧，不可思议的影响比赛，很开心独行侠能够选中他。另外 Lively 也特别感谢 Irving， 因为每次罚球无论有没有中， Curry 都会当大力鼓励 Lively 的那个人。西区决赛面对气势如虹的明尼苏达灰狼， Lively 继续在禁区发挥影响力，尤其他跟 Doncic 以及 Irving 的挡拆默契越来越好，高机动性加上绝佳吃饼把握度，防守端则让 Edwards 无法予取予求，确实给灰狼带来非常大的麻烦。Lively 在场上不会做出浮夸的动作，就是扎实卡位，然后一球一球稳稳放进，并优先专心把防守和篮板工作做好。就像妈妈告诉他的，先把其他数据栏填满，最后再来尝试拿个十分就好。虽然 Lively 因为头部被撞缺席第四战吞下败仗，第五战头又被撞击了一次，但他在末节与双星搭配连续的进球，彻底浇熄了灰狼反扑的攻势，独行侠第五战获胜，挺进 NBA 总决赛。而 Derek Lively 创下了一项惊人纪录，以100%命中率连续投进16球，是 NBA 单一系列赛历史之最。就像当年 Cathy 保有 Penn State 的连续进球纪录， Lively 不仅遗传了妈妈的身高、妈妈的球风，还有那颗全力为团队付出的心。Lively 对此表示，我的头上有一位天使，我的灌篮、勾射和罚球都是他在场上指引了我，我要感谢妈妈。而当达拉斯赢得西区决赛时， Lively 也发了限动向妈妈报告，继续在天上看着我吧。回顾本季，尽管斑马和 Chet 的个人数据更优，但 Lively 在新秀年就能参加冠军赛，他表示这真的是很宝贵的机会，我会尽可能累积经验并学习。而日前 Tyson Chandler 也回到达拉斯替 Lively 特训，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即将到来的 NBA 总决赛。今年20岁 ，Derek Lively II 的故事才刚开始。尽管妈妈无法见证他踏上决赛舞台的场景，但 Cathy 会继续 live in the memories， 存在 Lively 的回忆以及他在场上的每次出手中。就像生病时妈妈告诉儿子别担心，如今的 Derek 也不再让父母担心。往后的日子，他不会是 Lively 家的独行侠，因为他已经在独行侠找到了家人。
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